防长伊斯麦沙比利一一说明，到底有哪些场合需强制戴口罩。沙巴民进党主席沙菲义点出沙巴州选举候选人的首要条件，还有47亿消费税退款还没被归还，财政部会何时退款呢？更多的新闻内容，马上来看8月3号的百个大事记。晚上好，我是袁静。首先来关注疫情消息。我国的单日确诊病例回落至个位数，截至今天中午12点，共新增2宗冠病确诊病例，累计确诊病例来到9001宗，活跃病例则有208宗。今天新增的病例全属本土感染病例，其中1宗来自吉打印度西瓦干加感染群，该感染群至今已经有21人确诊，还有42人正在等待检测结果。而说到感染群，我国目前共有8个感染群是因为居家隔离者没有遵守 SOP， 因此传染给了更多人，其中就包括了最近的印度西瓦干加感染群。强制戴口罩政策引起民众混淆，国防部高级部长伊斯麦沙比利强调，强制戴口罩的地方仅限于公共交通工具以及人潮密集的公共场合。Semalam tular dalam media sosial, mereka yang berada di dalam kenderaan persendirian.pun dikenakan tindakan. Itu tidak betul. Saya sebutkan kenderaan awam. Very clear. Saya rasa jelas. Kenderaan persendirian bukan kenderaan awam. Kalau kita bawa kereta dengan family kita, tak payahlah pakai mask dalam kereta. Ada yang disaman kerana berada di dalam kenderaan persendirian. Saya dah berbincang dengan pihak polis, dengan pihak Kementerian Kesihatan, pihak polis akan membatalkan saman-saman tersebut. Kalau mereka dah pun membayar kepada Kementerian Kesihatan, mereka boleh menuntut semula. 伊斯麦沙比利举例，球场、海边等宽广地方，若可以保持人身距离，是不强制戴口罩的。另外，政府决定强制所有营业场所使用 MySejahtera 手机应用程式作为访客登记和接触者追踪平台。总检察署将在宪报上颁布这项强制性规定。Walau bagaimanapun, mereka dibenarkan juga untuk additional tambahan ada apps lain. Sebagai contoh, di Selangor dia ada selangkah. Okey, dia ada selangkah, tetapi apps MySejahtera wajib ada. 据乡区和小镇，因为没有稳定的互联网络关系，当地商店可豁免使用有关的手机应用程式，继续获准以手写登记资料。另一边厢，彭亨州总警长阿都加里尔今天披露，警方除了会开出罚单给不戴口罩者，更会取缔不正确戴口罩者。他举例，将口罩随意戴而露出下巴或鼻子的民众，均属违法。他希望通过媒体再次提醒社会大众戴口罩的重要性。学子们的开课日子受到了疫情影响，也导致今年的学校年终假期大幅缩减，剩2周。然而，教育部高级部长莫哈默拉兹宣布，明年新学年的开课日期将落在1月20号，延迟了原定的开课日。莫哈默拉兹也表示，该部为了让老师协助学生追上学习课程，才缩短了年终学校假期。如今决定把今年的年终假期延续至2021年。沙巴州选举正如火如荼的准备中。沙巴看守政府首长沙菲义说，出战州选的候选人最重要的条件不是学历、能力或专业，而是要忠心，在获得选民委托后不会跳槽。也是沙巴民信党主席的沙菲义表示，该党和联盟各党之间预料在下周将达成联合竞选的共识，也不排除在一些州选区，如在乌统强区，可能会派遣执政党的国会议员上阵。另一边厢，针对沙巴的跳槽现象，前首相马哈迪在接受直播访问时表示，他对于贪污贿赂公开的在沙巴大肆横行而感到痛心，因此他将亲自前往沙巴助选，并吁请选民在州选举中否决那些跳槽的议员，因为他们都是以金钱为重，不足以信任。公正党前署理主席阿兹敏早前直言，其阵营把槟城列为来届大选的焦点州，同时暗示将竞选公正党主席安华的槟城堡垒及巴东埔国会议席。今天蓝眼五级丁雅区州议员魏小龙就促请阿兹敏不要把个人报酬的肮脏政治带到巴东埔，并指对方在公正党已造成足够破坏。他说，阿兹敏和国盟要在来临大选为槟城带来真正改变的梦想只是白日梦，而阿兹敏和其支持者也没有意识到他们的时间所剩不多。魏小龙表示，时间一到，槟城人民将知道如何对付背叛者和政治青蛙。
消费税于2018年6月正式取消，超过2年的时间已经过去，目前还有47亿消费税退款，因为面对技术问题而还没被归还。财政部副部长莫哈默沙哈指出，该部最迟在今年底前将会完成所有退款给商家。另外，前财长林冠英曾指194亿令吉的 GST 退款遭国政抢劫。莫哈默沙哈也说明，国会公共账目委员会调查 GST 退款的报告中显示，没有任何一笔钱被抢劫，而当年的194亿令吉本来应该是来自 GST 的钱，不过当时税收多出了90亿。那么今天的大事记到此，感谢收看，再会。